好了，接着这一段呢，主要是我们的第一个实作型的操作啊。那这边会示范出如何去快速的整合故事主题地图，就是这个主题化故事地图，又是一个主题事件或者是套用事件。好，直接进入我们的操作。在刚刚的介绍，其实有稍微带过，我们的这次课程就是比较算是整合型跟操作型的介绍，让大家能够将已经学到的一个概念，或者是各个同学你们目前已经有接触过的东西，以及你们有没有比较有兴趣说，已经有一个主题，有一个相关的资料，那有兴趣再把它做成故事主题地图。因为这个比较难，所以我就把它放成第一个介绍的部分。好，那中间有这几个操作的一个列表，就直接带各位一起来做操作。当然，这个简报会在放到分享的区域里面，让大家慢慢的可以去看一个一个步骤的一个画面。好，首先呢，我们当然就是从新增主题标签这样子去做操作。首先呢，如果是各位的话，会需要从这边做账号登录。那由于我这边是有一些限制，所以我用个人局内的一个权限啊，所以有一些画面像这两个，大家可能就不会有哦。所以有的时候不要以为说啊，是不是系统坏了，怎么没有那两颗东西？好，所以说如果登录之后，应该就会出现这一个按钮。这个按钮点选之后呢，我们就可以。从这个古题故事它的预设栏位去新增加出来。好，我们首先呢就新增一个主题，就2022小学零食，现在很需要零食，来一个 demo。然后呢，接下来我们就新增它的主题。OK，那这样它就出来了。哦，那这个标签它算是一个分类啊。那如果我们没有用的话，其实是也没关系。比如说新的标签就是 demo，新增标签，这个我会把它拖进去，它就会在 demo 里面。哦，所以说你有很多个故事主题的时候啊，或者是它其实跟我们的档案总管、电脑档案总管就很像哈。好，那么我们在新增主题完成之后，点选它，它会出现在我们最下面这边。那我们再进去，中间这里有一个编辑主题的按钮，接下来它就会出现了这一个视窗，就是进入我们接下来在这边会设定许多不同的一个分镜，也就是在这边这一块。那我们进来这一个编辑的区域之后，我们。借由每一个分镜，我们加了第一个分镜，也就是我们第一个画面想要呈现的是什么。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自由的去缩放，去加一些套图。那这边的套图处理的时候，其实影响不会很大。我们在还没有储存之前，我们可以尽量的去调整我们想要呈现的东西是什么。那这些就会有一些操作的方式，或者说大家已经比较习惯，如果说没有熟悉系统的话，你可能需要一点时间去稍微熟悉一下。好，那假设我们先简单的做一些示范案例，先把它拉到这边。那接着我们又想要以这个画面为主的时候，放到这个分镜里面，那我们需要怎么去放？我们需要去记录。它现在的一个图层，点选一下，那这个动作表示说，我们现在画面上的这一些设定，这一些资料，我们就会把它放到这个分镜的设定里面。好，那这一边的话，要确定它出来之后，按下确定，然后这边你再点，那这时候再等它一下。刚刚有一个小绿色条。不对，蓝色条跑完，对不对？那等它的记录成功，系统跑完之后，我们这样子就完成这一个分镜的背景。那它的效果是什么？我们把它拉开之后，它有一个浏览，就是看一下我们做的设定是什么效果。点它一下的时候，它就会跑到刚刚我们的
这一个画面。那这就是记录图层之后，我们可以再用浏览分镜做一个 check。那这边针对它会有一个编辑的功能，这个它就会跑出来去变成我们要呈现，就是在这个画面上呈现给大家看的一个资料。比如说这个，我们就是第一张分镜。类似这样子。那在这边我们做完的时候，我们给它一个标题好了，第一张。这个时候我们如果再点一下记录图层，那它就会将既有的资料位置就会把它给盖过去。好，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来预览一下，虽然说它这边可能还没有完全更新哦。如果我们这个时候点选检视故事，那这个时候就会它就跑出来，就是预览来说，它会有我们的第一个分镜，它的名字还没有改到，就是它的名称这里边。那我们就回头检视一下，应该是我的编辑的部分还有缺。我们就先把它关掉，这一边应该有一个储存的按钮，我还没按到，这里有一个储存，我忘记了。好，那我们改完之后按一下储存，这个是分镜的内容，确定完之后这个就直接会跟着改。好，那这个记录图层是记录画面上所有的图层还有这个的设定，就是影像的设定，因为刚刚我们把它覆盖掉了，因此我们需要重新的把它给打开来。所以我们再来个现世界好了，重新的把现世界给抓回来。好，那这个时候就关掉，我们再重新把它记录一次图层，再重新盖过去。那一样等它跑完条确定。好，那这个时候我们来确定一下它是不是有记录到，能用分镜去浏览。好，没有问题。那我们再检视故事再看一下，好也没有问题。所以说我们第一张测试来说就是到这边，我们先学会新增主题故事，那可以的话你也可以增加一个分类，然后点选它之后进行主题的编辑，这个按钮按完我们就会进到实际操作的一个部分。那编辑主题之后它就会跳出这一个编辑。那以我们呢在分镜的部分，这里可以去设定我们分镜的名称，或者是直接让它用新分镜的方式去做产生。分镜完产生之后，那在现场这些操作的底图设定全部设定完之后，按下记录按钮，它会有三个动作确定，跑完之后呢它就会将它记录起来。我们可以用浏览的按钮去确认说它的设定有没有跑到。那接着在这一个分镜的镜头里面，我们是不是要需要补充一些文字、图片或是影片的资料，这个时候则是以编辑分镜的方式就可以将它的资料叫出来。那我们可以去编辑它的标题，在这一边我们可以去做文字，或者是用原始码的方式将影片图片给放进来，还有一些连结的资料给放到这一边来。那这边做完之后，那请记得在储存这里你要按一下。 OK， 那这是第一个部分，从建立分镜、建立故事主题到建立第一个分镜跟它四个基础的部分。当然删除的话按掉那就没了，那这个是第一个部分。好，那第二个部分这一边其实从案例里面，我们刚刚其实有做了一个简单的部分，只是我们还没有插入相关的一个图片因为插入图片它有不同的方式，
会建议说用自己的图片跟自己的空间啊，不要去用别人图片仅有的连结，这样子会吃到对方的流量，会不太好。好、哦、，OK， 那这个是一些当我们在设定图层上的操作，其实可以在这边全部设定好之后，再回过来做一个记录。好、哦，那在记录的时候，其实不只是说要呈现在画面上的位置，那各位呢？在操作的时候，像我们从检视故事来看，因为它在右边，因为显示比例的关系，它其实会卡住的。所以说啊，右边通常都不会放实际的一个位置，我们会让它放在左边这一个位置。好，看一下。所以说我们刚刚放的位置，其实它真正显示出来的会是这边这一块。好，好。那我在这些我们像是一些绘图啊资料，如果我们当下在点选这个记录图层的时候，它有停留在画面上，那么它就会记录在里面。好，那记录成功之后，就是刚刚在浏览的部分可以回过头去确认，诶，这一个资料它有没有出来。而且呢，在中间其实如果在第二章我们新增加了分镜之后呢，我们如果调了不同的一个画面，那它是不是也能够记录、那答案是是，就是其实要让不同的切换记录图层，那以及说我如果用第三张那新增分镜转换成拖拉的方式，好，那么它拉到这边做记录。那我们来看看这样子操作完的一个效果。显示故事。好。那接下来第一张它就是我们原始的画面加上现世界。第二张变成是左右对照的版本。那当然内容我们没有放。这边是纯粹示范说我们在底图图层效果记录进去之后，它就是你看到什么它就是什么。那第三章的部分我们用了拖移的视传码，那做这个的好处就是当我们在这边加了一些描述的时候，这个视传码就具有互动性，它就可以接着做操作、所以说有一些故事上的安排啊，或者是有一些功能上的组合，其实是会蛮有趣的哦。好，那这时候我们就先把它关掉吧。那我们也回到单视窗。好，那我们完成了三个分镜效果的一个示范哦。那接下来这个就是提到我们刚刚示范的一个效果跟一个形态。那我们也可以放静态的展示，也可以用拖拉视窗去放一个。我先让你看到处理前加上一些说明之后，那你可以去拖拉过。看看后续其他的一些资料相关的一些整合。那接下来我们先来看的是嵌入影片的部分。嵌入影片，这个会是利用原始码的部分。那我们在 YouTube 上面其实看到有很多参考的影片来源，或者是我们想要作为补充的部分，可以在它的嵌入分享里面会有一个嵌入影片用 iframe 的一个方式。我们取得这个连结之后啊，我们借由 View Source Code 里面将它放到里面的一个编辑器，编辑器它会将我们转换成语法放到我们的这一个里面。好，我们直接来尝试看看，我们加个第四章。好，接下来我们把它增加出到分镜这里。那我们回到我们另外一个加上 demo 的杠子聊的部分，假设这里好了，因为通常它是这边会比较看得到，它会呈现在这里。好，我们先在这边记录一个图层，接下来等它跑完之后，我们来编辑它的内容。那编辑内容的部分，我们到 YouTube 上面杠子聊这里哦，找到了之后，我们从它的分享、嵌入，在这一边，我们整个复制，
复制完成之后，回到我们的 Juice 这里，使用一个 View Source Code 贴上，贴上完成之后按下 OK， 那么它就贴到这个内容里面来了。好，然后这个东西我们可以把它，我记得是好像可以说放大缩小，但是我有一个，哎呀，等一下点到了。人家里面好像source code可以再做处理，等一下哦，应该有一个 format， 那个，因为它在这边，它的宽高是这里有原始码在处理的，哦，那么我们也可以先依照它原始的部分做操作，那在细节方面，大家可以再稍微去做调整，那我们一样也是做储存，好。储存完成就要关掉，那么我们就来再看一下故事，看它的效果如何。好，那第一章、第二章、第三章，它的一个效果具有互动功能。好，第四章就到了这个位置，这个内容里面啊，它就会有我们刚刚贴进来的内容，它可以直接潜入进去，直接去做观赏。啊，你可以跳到上一张，你可以跳到下一张，这边也可以直接做点选。好，那这个就是插入影片的操作。好，那再接下来应该就会是图片的一个部分。哦，图片会稍微有一点点的麻烦，不过图片的这边就是图片的来源都会建议大家记得要稍微补充说引用自哪边哦，一个是算是尊重的著作权，以及其实提供资料的人他有很多宝贵的花的心力跟时间哦，记得引用的时候不要漏掉。那在这一边呢，我们是上传到云端硬碟里面，接着去这个是把它做公开，然后取得一个连结。等一下，从图片打开，等等，来。操作一下，取得连接，接下来我记得要先打开可以知道的任何人，然后呢，把他的图片复制，谢谢，打开，然后。等等，哎，复制，哎呀，没有，想一下，复，应该是这边的，复制了那个 ID， 然后复制完成之后，再到 image 这边打开来，回到我们的 BGS， 新增一个第五章。这一张我们就拿来做我们插入图片的一个测试的分镜，主要是我们拿来用图片去辅助说明，这些图片大部分我们可以收集，但是建议也是放到自己的空间，但是要注明引用的一个来源。在编辑分镜里面，我们的 insert image，刚刚的图片里面，我们将，哎呀，我的图片资料好多，加上前面的这一行，放错了，应该是这样子。那这边有一个备注说明，补充。由 LED 图 OK 点选 OK 这个时候，哎呀，他这个时候会录失败啦。这个呢，应该是没有太轻，哈哈。哎呀，等一下，喂，
这个朗稍等一下。好，刚刚我们发现其实在 Google 空间的这个操作会稍微有一点问题呀、啊、我再跟我们工程师讨论一下会怎样处理。这里呢我们可以有两个方式去将过去啊在之前在空间发布的图片网址去做操作，然而目前好像是稍微有点没办法。但是在这个部分有一个折中的操作，会建议说、嗯、像是我们在历史影像平台，就是我们自己的一个平台、嗯、有收集了很多在历史灾害或者是记录的一些照片，这些照片呢像它是能够有它的引用来源跟网址，那假设以这个来说的话，我是柯金元导演，我们在前几年其实合作去收录这一些非常宝贵的一个历史的资料。在这个里面呢，这个是他分享的一个网址，但是在这里左下角这里原图下载，或者是在这一边点右键去复制它影像的一个连结。复制完之后我们回到这里，假设我们以这一个说明来练习，我们先记录一下那个图层，记录图层完我们来编辑它的内容，然后刚刚已经有稍微去做处理，先把它删掉，我们再可以做图片直接音色，或是这个按钮一样，这两个是一样的。点选之后我们找它有发布的一个位置，这边可以做一个简易说明。那各位要稍微其实注意一下，因为这一个啊，像我们学术保持局，我们这一些照片会欢迎大家做引用，所以这一个直接的连结大家可以可能尝试着把它融入到你的主题故事，但是各位在其他的网站上看到图片的一个连结啊，建议不要直接把它贴进来，因为这个其实是应使用到别人流量，但是是作为自己网站内容一个比较不适合的方式哦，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建议要稍微小心一点。对，那这个是以我们自己各个系统间来做一个示范哦，所以这边先示范给大家看这样的一个效果。那它的一个长宽我们简单的先做一个处理，这边先输入一个数值，这个勾保持者它就会以等比例下去做缩放，我们输入完之后点它一下就帮我们算好 OK， 它就会收入进来。我们点选它这里也可以下去拖拉做处理，这是都 OK 的。那一样我们做一个储存确定，确定完成之后我们会再来看一下检视故事，看一下我们刚刚贴上来的一个效果。然后到第四个贴了影片，第五个看了一个图片。好，这个是暂时在图片的部分做一个快速的处理，或者说提供一个方式。那当然如果各位有自己本身的一架网站的一个图床，或者说可以请教一下我们其他的讲师如何去产生可以用的一个空间跟合法有效发布的一个网址，也是可以做取代的。那在这里插入连结的部分，这个就相对比较简单了。在插入连结的这里呢，我们来新增第六章，我们到远一点的地方去分镜，然后地方我们到海边，然后到海边这一边记录一下图层更新，让它系统跑完，等它一下会有第三个确定，确定完整之后我们来编辑它的内容。好，连接测试增加，那当然就是增加这个音色内容的话呢，我们假设让它回到我们的历史影像平台，那其实复制这个网址放到这个 UI 的这一边，我们要显示的是什么，我们可以让它显示不同的文字带有它的连接，这是 OK 的。历史影像，对，那它的 title 是一个备注，然后在这里则是
它不同的，用直接连接或是开一个新的视窗。OK， 好，那就变成像这样 ，Save。储存完成之后，我们一样关掉，来看一下我们刚刚处理的一个效果。哦，那连接的话，毕竟我们资料来源比较多，或者是我们希望大家在看完之后是到某一个目的地，或是引用一下外部的资源，都可以用这个方式。我们的影片 OK， 图片也 OK， 然后到这里就是律师影像平台。刚刚我们第三个啊，就是我们滑鼠移上去之后，它出现的一个说明，就是连接区三个字。那本身我们让它显示的是律师影像平台连接，离开新视窗，然后是到这一个部分。哦，好，那这个就是连接操作的一个部分。然后最后这里就是我们分享的一个设定。在分享设定上来说，当我们这些其实都完成了，这个都确认过了之后，我们可以再点选这里。当然我们中间在操作跟编辑的过程也是都可以去做编辑的，可以到不公开但是会有分享的网址，可是我们希望可能只有内部几个朋友，甚至说先请伙伴老师们看过，之后我们再公开，或者是直接完全公开。那完全公开的话，我们同时未来规划一个新的故事专区的时候，就会直接把各位的作品或者完全公开的作品就会放到上面去。那上面会标注说，各个制作地图的人他的伙伴的账号，会去就是做一个简单的标记嘛，就是毕竟这个是大家的一个成果。好，那假设我是完全公开好了，更新分享权限，这个分享成功，这里把它全选复制，复制完之后，那假设我们开到一个新的连接，直接使用这一个 ID， 好，那它这个 ID 呢，它就会读进来之后，然后做系统的 reload， 那 reload 之后，它就会开始去找这一个故事地图去进行下载。那这个连结你就可以直接传给像想要分享的人啊，或是可能小组讨论、小组报告的伙伴，那或者是说其他像像我们讲师或者是要分享的时候，像 G0V 我们有一些黑客松或者是合作的大松呢，我们会借由一个我们在简报的时候也可以用这个方式先预先开好，以这个方式来做解说。好，有些东西因为比例的关系，我们来进行调整一下，像是在分镜的位置，还有一些图例的资料。好，那我们刚刚的一个分镜，在这一个主题之下，那我们是由谁建立的？那它的一个主题，它的内容，第一个是文字，第二个调整的位置以及呈现，那第三个，我们稍微挡到了，所以调整一下下，一个互动的操作吧。那再接下来，这个位置。我们的影片便可以先入操作，那这一边也就是往前往后也可以从左右这边做去做点选的一个图片，那它其实整个感应条都有的，所以说像点到这边其实也会有，那它的一个连接资料点选也有出现说明，并且带我们会到相对应的一个连接网址。好，那这个就是整个好，那最后包括说它的一个分享连结，我们要回到我们的上一个操作方面，那在分享连结这边的处理好，对，好，所以说，这个就是主题化故事它整个的一个比较基础的一个操作了，所以内容上我们就没有做太多的修改，主要是在我们故事地图它的一个基本的操作。图层的记录，就是画面的整个背景，
内容的编辑就是我们在刚刚这里所看到的一个人选，他编辑主题、剪辑故事，就是右边这边显示的内容，就是这一边它相关的一些内容。你们有图片、有影片、有连结可以做操作。好，那这边是分镜跟背景的设定，内容在图层，图层在编辑这里就可以带出来。有修正之后，我们插入，像是插入图片的部分，或是我们插入 source code 去插入 YouTube 影片的部分，及我们插入连结的补充。剩下的其实都是一些文字，都是我们在操作完成，跟我们 Word 编辑其实都很类似。好，那这样子的话就是完成我们基础的主题化故事的一个操作。那在接下来其实各位可以去寻找的是说，或许我们先从1到2章、1到3章，在您的有兴趣的主题上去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故事的呈现。比如说我很想要去哪里玩，那因为哪里有什么东西，做一些图片的连结，或者是因为某些网红在 YouTube 上面有去过，可以把它放在分镜里面，然后再去比较一下，它之前是什么样子，后来是什么样子，可以做一个简单的一个主题。那再进一步，其实有一些像是防灾，过去有发生过一些灾害，甚至说当地有一些特殊的风俗民情，或者又是当初发生过一些地震，那当地可能有一些其他的情况等等。那它的主题其实回到各位伙伴就说，你有感兴趣的是什么，或者说你觉得有什么是你想还没有去过，然后可以去利用这个图台以及它上面的一个资料，放下去做整合。那这个就留给各位思考，或者是在跟我这边做讨论。那这一块呢，就是在图台整合的一个操作，就是一个纯架构上的一个示范。好，那这边就先到一个段落，先让自己休息一下吧。